记者陈燕婷屏东报道，屏东县东港镇的大鹏新村、大鹏社区和共和新村、共和社区、眷村改建推动多年，纷争频传。国防部本月已将拆除工程发包，不过到了上周五即踩刹车。原本当天举办的文资审议委员会审议结果，大鹏新村虽将全数拆除，但共和新村的41栋日治时期房舍将全数保留。抗争已久的眷户则认为保留仅仅是第一步，到在的安居的目标仍有很长一段路要走。东港镇目前有两处旧眷村待改建，其中位在东港镇共和里的共和新村可以说是保留完整眷村住民及文化的社区。共和新村眷改案因国防部流程疏失遭监察院纠举，争议频传，现在就算新大楼已启用，也要求眷户换房搬迁。仍有近30住户认为共和新村眷改违法，也违反程序正义，仍住在旧眷舍抗争。屏东县政府上周举办文资审议委员会审议大鹏新村及共和新村去留。大鹏新村提报列册的二栋眷舍被认为不具文资身份，将与其他眷舍一同拆除，但争论已久。早年树木绿地多，有东港之肺美称的共和新村，虽然仍得拆除国民政府来台后兴建的狭小客南屋，但41栋日治日军将官房舍将全数保留，可谓抗争户的捷报。县府文化资产保护所指出，共和新村这次共审议41栋眷舍的文资价值，是并同原本就已列册追踪的17栋眷舍，即因文资法规定于50年建物变更，所有人需提出审议条款的24栋全数通过成为历史建筑，结论已呈交县政府，现在则将着手调查各眷舍的修复再利用计划。未来如屏东崇仁新村或高雄眷村的以住代户等，都是可参考发展的方向。国防部本月已将拆除工程发包，县府将持续沟通。文资所官员说，首要之务还是希望国防部先改善常年都蝉联登革热热点的空屋，都市计划部分则仍可进行，但必须保留这批历史建物。国际认知文资应是保留文化整体，包括在内生活已久的住民，而非单纯建筑物。抗争户王立浩闻讯并无太多喜悦，因为具备文资身份也是继续感人腾笼坏鸟的同义词。他指出，现在共和的眷四代都已出生，或文资审议后能保留房舍只是最初步，原眷舍终老的最大心愿，现在看来还有很长一段距离要努力。